Hello， 小伙伴们，今天咱们天蝎座宝贝6月份的感情复合，我们看一下塔罗牌。首先，我会认为我们天蝎座宝贝跟对方，你们俩心里边都有彼此的，只不过这个沟通不好。我会觉得你们俩人联系老是一种断断续续的。而且你看对方这种，我觉得对方这人还有点大女主大男主呢，就是他特别希望自己做好自己的事儿的情况下，还能管着我们天蝎座，所以这就让我们天蝎不开心的原因是吗？我觉得对方这人还挺得意的呢，一种看家男主人、女主人，掌控欲会有点强啊。所以实际上这段感情如果真的分手的情况下，我们天蝎座宝贝并不是很甘心的，会有一些遗憾在的。可是你看对方这个，哇，对方都是王牌，对方特别容易当自己伤心的时候，他会把自己的情绪攒起来，不让我们天蝎座宝贝看见。就是你表面看他挺强势的，但实际上内心会有一点点敏感和脆弱在。你看我们天蝎座宝贝也是一样的，但是我会觉得我们天蝎座宝贝接下来会出去走一走，就是精神状态方面会有一些好转在你看对方，哇，对方好压抑呀。你看你们两个人做梦，我觉得经常梦见彼此，而有时候也梦见一些什么不好的事情，或者你们两个人在梦里相见。就以前我们天蝎座宝贝是不是做梦的时候都梦见对方在害你？当然我开玩笑的啊，我觉得这种恐惧会一点一点的放下，但是你们俩人真的是挺压抑的。就是怎么样都有一种亲近不起来的感觉。你们俩人在感情中特别容易轻易放弃，轻易逃跑，而且谁也看不清楚谁，谁也不知道谁怎么想的。之前还说过狠话。你看我们天蝎座宝贝一想起这段感情都不知道怎么办好了，但还是会做一些什么样的决定。可能没人想要联系对方，但是看对方不搭理自己，因为对方是一种封闭的能量嘛。可是其实对方真的还对感情抱有一丝希望的，只不过他觉得他他妈太不容易了。我觉得你们俩在这感情中都受到过伤害，还有是我们天蝎座宝贝，你伤害过对方。你看你老把一把剑摆在这儿，你看对方脑袋还绑着绷带，是不是你老出口伤人呀？你老说的呀。我们天蝎宝贝说没有啊，对吧？我挺温柔的呀。那是你这么认为，好不好？我会觉得你也挺任性的。我觉得我们天蝎宝贝有时候你在感情中时不时的也会有一些自卑感。你看对方这人特别希望我们天蝎座宝贝能够主动联系他，能够给他多一些爱。但是如果我们天蝎座宝贝真的给他的情况下他也会有点害怕受伤。所以如果我们天蝎你会觉得对方有其他的选择情况下，对方也不想接受。你看对方还是怀念之前的美好呢。就是时不时就会发呆在一地儿发呆，想一想，怀念一下以前两人之间发生的事情，什么好的不好的。所以你看，缺乏勇气找彼此。还有就是你们俩如果说一些什么好听的话的情况下老觉得是在骗人。
要不然就是你们俩当中有一个人还是挺受身边异性欢迎的呢，老给不到其中一方安全感。不知道一件事情是，就像我说的，你们俩还是会偷偷摸摸看看彼此的状态的，还是想要去尝试一下的。其实就像我说的，还是不想放弃的，就断断续续的啊，这种一会儿联系一会儿不联系。所以塔罗牌的建议是，我们今天早上可以出去走一走，你愿意去找对方吗？你愿意吗？塔罗牌说建议你可以去找对方。你可以再想一想，我会认为，你想好了你会去的。6月份不去，你7月份你也会去。要不然就是什么呀？我们对方这人还等待着我们天作宝贝跟他示好，跟他求复合呢。可是我们天作宝贝干嘛去了？开车自己出去玩去了。一直往前行了，为了去完成自己的目标，为了完成自己的目标去了，人生理想，人生目标。但是其实你出去的情况下，我会认为也去不了太远的地方啊。我们天作宝贝其实还是想给这段感情一次机会的。但是这段感情还是要再等一等啊。还是需要再等一等，两人确实应该约着出去玩一玩啊，让这段感情接地气，好吗？两人之前会有一些冲突啊，需要有一方原谅另外一方。内心要坚定一些，好吗？是去找他还是不去找他？不要犹犹豫豫啊！哇，接下来就会发生一些非常开心、高兴的事情啊，两个人可以期待一下啊。第3张大天使就是说，接下来呢会收到一条情报，有关这段感情的，或者说有关彼此的留心征兆啊。我会认为你们俩呢都会担心一些现实的问题啊，对于现实问题会考虑的会很多。好，祝咱们天蝎座6月份的感情复合，下一个星座见。